大家早上好啊！我们现在已经到了云南的罗平。昨天呢，这个昆明的这个朋友呢，送了我们这个花，说是可以炒鸡蛋吃。今天我们就试一试吧。我感觉刚才这个花放多了，所以我就没有全炒，留了只抓了一小把。要不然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花就太多了啊。这叫什么花我也不知道啊。这个因为。看上去像槐花啊，因为这个对植物超级不敏感。好，准备吃早饭了啊。这个是牛肉汤下的面，这有点牛肉啊。这个是用那个鲜花炒的鸡蛋，因为这两天嘛，就是在这个旅行状态哈，因为慢慢的在往武汉走，所以呢。早餐相对来说简单一点，其实也不简单了啊。这是这个昆明的粉丝给的这个鲜花炒的鸡蛋，也蛮好吃的。这是牛肉啊，也是这个昆明的朋友帮着买的，咸鸭蛋啊。好，一会儿呢我们要去这个九龙瀑布群啊，先吃饭了。丁总又凑过来了，你已经吃了啊？你吃了牛肉面还差吗？啊，那说这个鲜花炒鸡蛋很好吃哦，这个东西可能只有春天才有。感谢这位朋友啊，感谢昆明的朋友帮我买的这个菜，然后自己一炒，很香，很好吃。